冤有头，债有主吼。虽然讲是阮子孙提刀甲你害死，啊，不过伊是予杜光亮逼的啦。啊，你若是唔甘愿吼，你就去摕迄领钱，找杜光亮啊报仇啦。啊，千万莫找阮子孙，千万莫甲阮子孙搞搞敌好无？拜托，啊，拜托，我拜托，拜托。七七，你，跟着，跟着。哈，你人，再慢慢回头。廖凯宏哦，已经变作一只乌龟啊，对在恁的身躯边啊。我想，伊一定是死嘛无冤家，所以伊回来找自身报仇的啊。我心里是我无负责任啦！啊，恁爸爸还给我送别话卡电话给我，我都无接，那是因为我惊伊会来找我算账。我拜托你，你若要找哦，你去找杜光亮报仇，莫找阮子孙好无？拜托你，拜托。只要你莫打杜光亮跟我的状况，我就帮你说。嘿，我绝对袂讲的，我哪有可能让迄只小狗当有方便对无？啊，不过我甲你拜托者，你甲伊哦掠去阴曹地府啦，啊，去甲伊关伫第十九层地狱，好无？你的身体哪会受伤？你我死啊！我你是希望我死啊？啊，够了，莫抓到机会吃我豆腐吧。家长，多谢你无死啦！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全台的天气依旧是万里无云，但是我的心却在下雨，因为我的爱情走得太快了，它就像龙卷风一样咻一下的不见了。所以欢迎各界的百亿小开，用你们阳光般的热情来融化我这座冰山，让我们一起迎接风光明媚的春天呐！有兴趣的朋友请拨打这支电话。安娜，会晓不？我听你在唱歌啦。我廖萌是好歹嘛是一个人气主播，我的行情还无这么差，无需要公开征婚。对了对了，人气主播是人人嫌弃的气。你。我没你头疼。哦，啊，你这口哦，那镜头拢改变过来了。你哪会知影我伫遮？你讲你要电汤哦，拢借口啊！我看你哦，根本就专门要来偷听的嘛你。你哦，嘛有时势一点仔空间，肯尊重一下啦。嘿，我拄啊好要听到上精彩的部分呢。上精彩部分。阿是讲啥？大人怕灯啊，无听得到。进来滴。人是拢讲好翁好母同甘共苦，既然这是咱做伙经历的伤痛，咱就应该做伙克服。你真正是安尼想？我是讲，这门内歹去啦，吼。原来是歹去哦，啊，无怪哦，啊，无敲着门，伊刚去就开啊啦。好啦，有啥物话吼，出去先讲。子孙，子孙要困啦。好好好。
再慢慢休息啦，已经出去啦。好好好。